不被爸妈理解的躺平装修，木工看了都震惊，说你们00后果然了不得，四米满墙床尾柜竟然没用到1块板，衣服还是全挂收纳，常规的木柜不想做了，隔板一层层，甲醛不好撒，不去太死板。这次新房装修直接用了上墙的金属层架，不砌墙不用板，我是实现步入式衣橱，零甲醛的低碳钢材质，装完轻松拎包入住。为了偷懒搞的全挂设计，大小衣服全部挂起，衣服整齐，衣柜不用整理，层板是灵活不固定的，高度布局随时调节。最后装上防尘折叠门，柜门打开1秒搭配，关上门完全是高级定制柜。